再加一个按钮啊，插入一个按钮，然后这个按钮把它拖拉一下，在一月份好了，你们在一月的地方有没有？然后把工作表整合按个确定，那这边名称的话，我们也叫做工作表整合，OK，把字打上去，好，那就执行它。不过你会发现呢，按下去之后哈，第一个会有个问题，按下去执行，哎，我刚刚有指定句型是指定这一个啊，工作表，OK，好，按下去，哎。指定句型，工作表整合，我看一下，啊，现在正在 run，OK，先把它，OK，好，那我把它执行下去哈，执行下去之后的话，各位可以发现哦，哎，侦错一下，如果程式会有 bug 的话哈，应该会有在按侦错，那各位可以看到有没有？其实这个地方其实哈还有问题，那哪些问题呢？就是说哈，我们有 add 一个，对不对？那在最后面不是 add 一个新的吗？然后呢，这个新的要怎么样呢？把它改成叫第一季。哎，问题来了，这边已经有个第一季啦，所以哈，不能再有个第一季了。好，也就是说呢，哈，要怎么样呢？要先把第一季给删掉，对不对？才有办法再新增嘛，对不对？哦，这个有点像什么？如果已经有个原配了哈，你不可能说把那个。直接又了，那就会有产生问题，哈，对，所以这地方的话呢，就先要把什么，把第一季给删掉。那第一季要怎么删掉？哦，我们先做个判断，这个先删除一下好了哈。那也就是这一个地方还可以延伸，那延伸什么呢？如果说我今天哈，哎，已经有第一季的话，要先把它删掉，对不对？再新增嘛。所以呢，这个地方的话要怎么去做程式的撰写？基本上我先把它停一下，如果程式还在跑，会有黄色的，先停止。然后呢，我们要怎么做判断说，第一季到底有没有存在？所以呢，我们就要跑一个回圈，这个回圈就是什么？for 一到，就是所有的这个什么呢？for i 等于一到这个 sheets 点 com，也就是说呢，我先把所有的那个这个工作表先怎么样呢？先全部都叫出来。